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汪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分享鹌鹑卤肉饭，所以今天我们要准备的就是鹌鹑蛋，还有一把青葱，一小块姜，还有我们的五花肉啊。我们选这种五花，漂漂亮亮的。在这呢，带15克的冰糖。接下来呢，还有一片香叶，还有一个桂皮，一个半的八角。接着呢，还有两个干辣椒，干辣椒可以不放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先处理我们这个青葱啊。青葱这里呢，今天我们准备三份哦。第一份呢，我们把它打结啊，待会我们要用于焯水要用到的。接着它的青葱根呢，待会我们煮的时候要用到的，我们把它给切起来。还有剩下的青葱叶呢，我们要把它切成丁还是切成丝啊？待会我们要做一点缀啊，这个没有什么固定的，你要不要放都可以，其实不过我建议是放啦。同样的呢，我们也是把它打结，这样子准备三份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接下来呢，到我们的姜，先给它去皮。姜这里呢，我们要准备两份哦。一份呢，我们随意的切，待会我们要焯水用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切一个4-5片薄薄的姜片就 OK 了，剩的我们就不用了，放在盘中备用。接着呢，来处理我们今天的五花。今天我买了这个五花三层肉啊，是非常的漂亮哦。可是因为我个人有点强迫症哦，我要把它切得四四方方，所以我就把它底部这些多余的肉给它切出来。其实你们在家可以不需要这样子做，只要把这个五花肉在它没有完全退冰之前呢，我们把它切成一块一块，好像麻将这样子就 OK 的啦。没有退冰呢，切猪肉呢会比较好切的。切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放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呢，这个鹌鹑蛋呢，我已经提前把它给煮熟的了。煮熟好之后呢，我们直接放入这个冷水泡一泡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拔它的壳了。拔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放在一旁备用。在这里呢，我要提醒你们了，买这个鹌鹑蛋哦，尽量去找那种巴萨比较熟悉一点的，跟他说你要新鲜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开始焯水我们的这个五花肉啊，加入我们的青葱、姜、盐适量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再放少许的绍兴酒进来，把我们的这个猪肉炖去，我们低温开始煮，煮到它这些肉末杂质全部出来，我们全部给它捞起来就 OK 了。煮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捞起过一下冷水啊，记得一定要过一下冷水清洗清洗一下，洗个锅。我们接着来啊，这个锅不是油哦，这个锅是我洗锅剩下的水哦，我们不需要给它完全甩干，直接把刚刚洗好的这个五花肉丢进来。因为在五花肉如果它马上遇到热的话呢，它是不能动的，所以我们放点水给它，温度不要那么高，我们要把它这些五花肉的油给它完全煸出来，这样子待会我们一口一口吃一块一块的时候呢，才不会感觉到整个嘴巴都是油到完了。我们待会煎两面之后呢，我们稍微把它炒一炒，把它的油给它炒出来就 OK 了，不需要煎到四面金黄啊，两面金黄就 OK 了。捞起来剩下的猪油呢，我们就加入我们的冰糖，把它炒出糖色啊。在炒这个冰糖呢，火候一定要控制在中小火这个范围里面哦，一定要很有耐心慢慢炒，炒到它棕褐色开始冒泡就 OK 了。接着直接加入我们煎好的这个五花肉，加入姜片，加入我们的香料辣椒干、桂皮、八角啊，除了香叶不要放哦，我们稍微给它炒一炒炒一炒炒一炒，给这个猪肉给它上色，同时也把这些香料的香气给炒出来。接着我们先加入适量的水，因为这个糖色差不多要焦了，我们要把它的温度控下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移步到我们的砂锅，加入砂锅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加入适量的清水了，大约淹盖过肉多一半只手指差不多了，你们大约去衡量哦。之后我们可以加入我们青葱叶、青葱根，接着我们先加少许的鸡精、味精啊，这个什么精你取决看你要还是不要啊，不要也是 OK 的，少许鸡精应该没什么多大问题吧。接着我们加两汤匙的生抽，再加入一汤匙的老抽啊，我们稍微给它扒拉扒拉这里。如果这里你煮比较少份的话呢，你的这个老抽要控制一下哦，不要放的那么多啊。我们给它扒拉扒拉一下，看这个颜色是不是我们满意的。这里我才发现哦，香叶我已经放下去了，刚刚好像没拍到啊，记得放香叶哦。接着我们再来少许的半汤匙的蚝油，给它提一下鲜。接着我们同样的加少许的海盐，这样子到美食的调味就差不多的啦。大火煮开一个10分钟之后呢，我们直接加入我们的这个鹌鹑蛋。
我们稍微给它巴拉巴拉给它掩盖过这个鹌鹑蛋，这样子就 OK 了。我们盖上锅盖，中火煮30分钟。OK， 好了，接下来你可以看到这个颜色，它已经完全上色了哈。所以我们接着我们可以尝一下味道，如果不够咸，加盐，不要加豆油，我记得加盐。还喜欢甜口的可以加点糖，我是不大喜欢甜口。接着我们直接大火煮开，直接收汁，要收多干呢，取决你自己啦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有什么关于碰到不明白的地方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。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按赞订阅分享给你的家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